云林县斗六市一处新建住宅工地今天下午发生一起公安意外，因为瞬间强风吹倒板模，许姓工人被板模压倒，刚好倒在一台钢筋上，2条钢筋插进大腿内侧，目前送往台大云林分院急救中。目击者表示，受伤的许姓工人是资深的老师傅，但瞬间强风根本无法预防，根本没有想到这么刚好就倒在一台钢筋上，钢筋长度大约60公分，大家不敢贸然拔除，立即通报救护车。许姓工人目前意识清楚，正在接受检查是否伤及其他地方。云林县斗六市今天下午发生一起公安意外，一名工地工人被钢筋插进大腿内。记者陈雅玲摄影分享，云林县斗六市今天下午发生一起公安意外，一名工地工人被钢筋插进大腿内。记者陈雅玲摄影分享。